爸弟弟，我这是什么？泡泡弟弟，我这是什么？泡泡弟弟，泡泡弟弟，泡泡弟弟。大家好，欢迎收看泡泡弟弟，我是泡泡姐姐 Cindy。我们这次去日本，还有去另外一个城市哦。我们去了京都。这一次我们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在京都的饭店 Good Nature Hotel Q 的京都好风景饭店，距离京都河原町站步行只要2分钟，距离新京吉商店街、顶市场、鸭川都只要10分钟内。Check-in 的大厅在4楼。搭电梯上楼，步入饭店的那一刻起，便感受到了大自然。厅内设置了大绿化壁，饭店是以享受身心舒畅、对地球环境友善的全新生活风格为理念。客房采取抗菌、抗病毒加工、低阶闹中取静的精品酒店。这个饭店的房型只有套房才可以看到户外的街景，一般的房型窗外看出去的风景就是看到这天景区的景色。这是 check-in 柜台旁边的休息区。check-in 用品盘签名哦。饭店房间内没有提供牙刷，需要的话要另外购买，因为饭店是标榜环保。Time is 7 a.m. to 9:30. Okay. This is breakfast voucher, adult only, and 2 days. Oh, okay. And the first floor, First floor. Okay. kids is free. Okay. You can change ice cream or cola. Okay. Yes, place is first floor and time is 10 a.m. to 7:30 Okay. p.m. This is present Present. for you. Oh, thank you. Your room is 816 Kawaramachi Terrace Suite room. Checkout is September 19, 11 a.m. Okay. Please return your room key at the front desk. And please take off your shoes in your room. And stay cleaning is 10 a.m. to 1 p.m. Don't disturb or make a room button near the door. Please touch until 1 p.m. every day. Okay. Okay. And you can find tablet like this in your room. Please change language and please control in your room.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please call us front number 9. Okay? Thank you. Okay. 我们有加入这个饭店的会员，刚刚拿到的礼物和冰淇淋券就是会员才赠送的。我们这次住的房型是河原町套房，房间的大小为53平方米，大约是16平，一晚的价钱落在16000到24000之间。每个楼层都有饮水机跟制冰机。这边是可以脱鞋，这边是穿鞋子，这边不能穿鞋子。我们现在在小客厅开箱，来喽！这是什么呢？有马克，是吃的吗？哦，这个是一个
巧克力的茶，那就是我的喽。是一个茶包，还有东西吗？哇，各种茶包哎，那就是我的喽，不好意思哦。哦，我们看看这里面是什么，开箱。哎，哦，这有纸袋，没关系，等一下再看。小夹子，夹东西。茶壶里面是空的，所以你可以自己倒巧克力茶什么的，把它倒出来，然后就在里面喝啊什么的。氢，它是空气清净器，它是可以把臭味排掉的一种。啊，这个是打开哦。它让气变，再想这个。我们现在无常尾，你看它是这种的，然后我们到时候这边蹦上去，哈哈哈。然后我是大象的，然后泡泡弟弟是丫丫的，因为他很爱丫丫，还有毛巾。床是可以4个人一起睡，然后这个是如果有一个人想要午睡啊，就可以。我们要打开咯，噔噔噔噔噔，从浴缸开始。你看，我先进去看看呢。它水龙头是这种的，金的，然后还有这个浴缸超大的，我可以这样。我们来介绍这个，在这边开，这是排水的，然后这上面有这个，这是金色的，很漂亮，它就像金牌一样。然后这是他们的清洁备品，来了一个。然后你看，它有2个洗手台，所以2个人都可以同时使用，就不用排队了。这边的牙刷是付费的，所以他们要那个环保。哇，这是活动式的哎！好，我们数数看小条有几条，先数大条的好了。1、2、2条大条的。那我们看看这边有几条，看看饭店里面有几条小条的。1、2、3、4，有4条小条的。啊，有一个被拿走了，弟弟，快点还来！第一次使用这款吹风机，非常好用哦，风量很大，也可以控制温度。这边有椅子，来录的时候才知道。好了，你看，它可以坐上去，而且如果大人就是不要站着，很方便，它就这样子。很方便呢，真的。它是自己冲掉的。这边旁边有那个按钮，这边有8个衣架，1、2、3、4、5、6、7、8，对，8个，好厉害，我看看咯。衣服，听说很好穿的，你找到穿吗？好啊。笔，我在旁行李的。我们去阳台看看吧，还可以在这边欣赏风景。我还可以坐在这边看夜景耶。从这边看得到我们的厕所。我带你们去参观早上的阳台。
里就是高岛屋了。我们在这边住了2晚，2天都有去高岛屋买水果。斜对面就是爱电王。我们有空的时候就会到阳台散步休息。饭店赠送的冰淇淋券来换冰淇淋吧。1楼有 Good Nature 的超市，可以在这边换冰淇淋。饼干。菲尼姐姐，我看一下你的冰淇淋。哇，好像很厉害耶，好吃吗？好喝。就是这颗球是可以泡在水里的，它好像一个笑脸，还有它的一个独眼睛，它会散发一种檀香味。我们晚上泡澡都会用这一颗，浴室充满快木香，看着外面的阳台，非常疗愈。饭店内的用品4楼都有贩售哦。Good Nature Hotel 的早餐是以 Good Nature 为概念的自助式早餐，以新鲜食材烹制菜肴为特色，菜单以蔬菜为主，使用简单的烹调技术来享受我们的菜肴。这些烹饪技术尊重日本的文化，同时凸显出食材，用美味的早餐补充能量，快乐的开始新的一天。係員が確認していますので、次の放送にご注意ください。落ち着いて避難してください。There is a fire on the 7th floor. Please evacuate as quickly as possible.
階で火災が発生しました。缺课的时间是11点，因为在房间实在太舒服了，所以我们延后1个小时退房，延时1个小时，加日币5000元。到了晚上，公共区的炉火还会点火哦。我们要和 Good Nature Hotel 客岛再见了。这边交通方便，周围又很热闹，住起来超舒服的。希望下次还可以再住这边。谢谢大家收看泡泡弟弟，我是泡泡姐姐 Cindy。想知道我们还去了哪里玩，记得订阅泡泡弟弟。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